是不是？我和下面峡谷里面的机物杠上了。就在前不久啊，我在下面看到了这么长的机物，所以啊，我昨天啊就在下面做个芦苇窝。我怀疑今天已经发窝了，但是你们都知道，这机物越大越谨慎，所以啊，这一次啊，我也做足了准备，拉了一车东西下来。我们现在要做的啊，就是把这些东西啊，先给它搞一趟下去，然后我们再用无人机飞一下，看那个鱼进窝了没有，那个大鱼。如果还没发窝的话，我们再上来卸这些东西。OK， 现在我们用无人机飞下去看一下，到底有没有鱼在吃。很明显，这个机物没进窝，但是丝毫不要发。昨天呢，我又在这个瀑布下面打了个重窝，我怀疑现在窝里面很多鱼。这个芦苇窝第一天没发窝，非常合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那里本来就没有芦苇虫，你突然多一堆芦苇，你以为机物是傻呀？它肯定要过几天适应一下呀。哎，今天看有芦苇，明天看有，后天它就吃了，大概是这个情况。我还没跟机物搏斗，已经弃掉了半条命了，稍作休息。那，兄弟们，机物出现了！哇，好大呀！这什么玩意啊？那我们赶把东西搬下去前，立马开搞，受不了了。昨天呢，我就在这下面打了个窝，现在我们把这吊台先给它支上去，待会再来搭帐篷啊那些。这个季节出门啊，不带把伞都不行啊，一刻都顶不住。哎呦！好，这边那个漂啊就调好了，我们现在搞一条嫩玉米，先给它补一点窝。好，我们现在去搭帐篷，我们要做好长期战斗的准备。现在我们过去那芦苇窝看一下有没有迹象，暂时没有任何生命气息，一条罗非鱼都没有。不着急，稍安勿躁，反正我们准备在这里常住。兄弟们，一室一厅，特别好玩。然后呢，这边呢就是草窝，这边呢就是玉米窝，然后我们帐篷在中间。我们在这山谷里啊，这天呢很快就下山了。为了能够在这个峡谷里啊长期作战呢，我也在网上啊买了一个电筒，还有个头灯。我们看一下，验一下货。这是最近网上很火的天否，配了2个不同颜色的镜片，直接套上去就可以了，非常方便。防刚呢就不容易炸窝啊，容易记忆。这头灯也不错，还带警示风灯。好，现在放一边，估计发窝了，我们先钓鱼一下啊。OK， 高里头，哎，来了，什么玩意儿？哎呦，罗非，哎，哎呦，跑了，又是罗非，哎呀，有双尾小罗非，哎呀，完了，哎呀，怎么办呢？兄弟们，这样钓不是办法呀。好，兄弟们，现在我们支另根短竿5米4的，现在我们唯一能做的呢，就是把小鱼的密度给它调少一点。6号绣1.0的子线 ，OK， 非常完美。现在就给它打窝，因为马上天黑了。这是花生窟，我们砍一点下来。啊，我靠！高里头，你这草窝里面已经有出现了鱼在吃，但目测是罗非鱼。我们也给它做准备，反正我们住在这里啊，没有问题。好，兄弟们，现在已经天黑了。为了今天庆祝我们进入新家呀，我们准备了一点牛肉、辣椒搞里头、生姜搞里头、葱花搞里头、酱油搞里头、花生油搞里头。现在我们给它腌制一下。OK， 兄弟们，马上天黑了，我们现在看一下我们这手电筒的威力怎么样吧。先照照山看一下啊。哎呦，整个山都照亮了，太亮了，那还可伸缩。那座山我都射到了，然后还有几个调节功能，那有几个亮度，还有包闪，还有慢闪。好，走吧，随便看点鹅上钓尾。OK， 高里头 ，OK， 走开。来了，什么呀？不说好晚上没罗非吗？这怎么搞啊？这里，
没办法了，兄弟们，还是换把米，绑个吃手绳，挂2颗老玉米下去吧。这个电筒我们用了3、4个小时了，还这么亮，才掉1格电，而且不发烫，好东西啊，兄弟们！以后行走江湖，我们带上这个电筒啊，回去烤牛肉。我在想，这个罗非姨她不可能24小时不睡觉吧，所以我决定了，等她半夜她睡着了，我再去烤她。来哦。好姐妹，平时你们在户外用炭的时候啊，一定要全部烧着才能用，你知道吗？这样更健康一点。大哥，你说是不是？今天就简简单单搞点血发牛肉，哎。OK， 来，兄妹，真好吃啊！好，再来2串，1、2、3，来，消完毒了，来。太美味了。真好吃。我给我大哥烤一点，烤熟一点。来，大哥要不要？要啊。放这里啊，放凉一点哈。今天我们吃完早点睡。以后明天早上4点钟先去那里调一下，看一下罗非是不是睡觉去了。以后白天我们持续关注我们芦苇窝，一旦有动静，我直接搞它。好了，明天先这样，兄弟们，拜拜。